欢迎来到新闻和活动频道，请订阅和分享已更新有关当今最着名明星的最新信息。王一博压轴现身巴黎秀场，罕见录校全程英文交流，被 LV 高层包围。2026年3月6日，巴黎罗意威大秀的头牌发生了一件足以写进行业教科书的事，唯一的东方面孔被 LVMH 这个奢侈品帝国的核心决策层像众星捧月一样围在了正中间。左边是 LVMH 集团时装部门的董事长兼 CEO 皮特罗·贝卡里，右边依次是集团长公主德尔菲娜·阿尔诺，还有那位以挑剔著称的时尚女魔头安娜·温图尔。而坐在这个权力圆桌 C 位的是中国艺人王一博。这画面一出来，国内外社交媒体直接炸了。网友说，别人是去看秀，王一博这是去坐镇的。但如果你只把这看成是明星牌面，那可就太浅了。这张座位图背后是一场正在发生的静悄悄的权力转移。先说说这个座位到底有多神。在等级森严的时尚界，秀场头牌的座次就是一张清晰的权力地图，谁挨着品牌 CEO， 谁和主编同坐，都大有讲究。而王一博这次的位置堪称王炸中的王炸，他不是坐在某个高层旁边，而是被高层们包围了。这种布局在过去只出现在集团内部战略会议上，入场方式也暗藏玄机。它是乘坐品牌专属的1号车压轴抵达的。在时装周，这辆车象征着最高级别的礼遇和优先级，通常是留给品牌最尊贵的客人或全球代言人。车还没停稳，外媒摄影师的喊声就已经破了音 YIBO。Look here！ 这种近乎狂热的镜头追逐，是他全球影响力的最直接证明。再看造型，一身宝蓝色的叠穿搭配，配上慵懒的羊毛卷发型，他精准拿捏了 LOEWE 那种先锋又松弛的美学。结果呢？同款单品迅速在全球多个官网和门店显示售罄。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带货，而是带空了。但真正让行业瞠目结舌的，还不是这场秀本身。细心的网友发现，在这次巴黎时装周上，王一博的身份复杂的史无前例。他不仅是 LVMH 集团旗下 LOEWE 的全球品牌代言人，同时还是开云集团旗下 Lacoste 的品牌代言人，更是香奈儿的品牌形象大使。这意味着什么？ LVMH、开云、香奈儿这三大集团在市场上是刀光剑影的竞争对手。按照行业100年来的潜规则，一个艺人通常只能深度绑定一个集团，或者至少不能同时为直接竞品站台。这就像你不可能同时成为可口可乐和百事可乐的全球代言人。但王一博把这条铁律给撕开了。为什么三大巨头都愿意为他破例？答案赤裸而现实。绝对的商业价值面前没有敌人，只有利益。对于奢侈品集团来说，增长压力越来越大，尤其是要抓住年轻的 Z 世代和庞大的亚洲市场。而王一博就是一个能精准引爆这两个市场的超级引擎。他稳定的口碑、强大的粉丝凝聚力和恐怖的即时转化能力，让数据报表变得非常好看。在真金白银的业绩面前，那些陈旧的排他条款就显得没那么重要了。这标志着一个根本性的转变，艺人的价值评估体系正在从你属于哪个阵营，转向你自身能创造多少价值。那么，王一博的价值内核到底是什么？仅仅是流量吗？远远不止。第一，
他是全球市场的通行证，他的影响力早已不局限于中国，从东南亚到欧美，他拥有坚实的国际粉丝基础。这对于立志全球化的奢侈品牌来说，是梦寐以求的桥梁。LVMH 高层集体坐镇，更像是一次公开的战略站台，向全球市场宣告，这是我们最重要的合作伙伴之一。第二，它是一种文化符号的胜利。王一博身上有一种独特的混合气质，东方的清冷疏离感与国际化的时尚表现力，这让他能完美消化奢侈品牌想要传达的复杂叙事，既高级又不乏人间烟火气。他不是一个被造型的模特，而是一个能理解并融入品牌哲学的合作者。第三，他重新定义了顶流的含义。顶流不再是热搜榜上的名字，而是能切实左右消费风向，影响品牌股价，甚至参与行业规则制定的力量。他从时尚的参与者变成了某种程度的定义者。这张座位图就像一颗扔进时尚深水区的炸弹，激起的涟漪远超想象。对行业内部来说，这是一次强烈的信号。它告诉所有品牌和经纪人，未来的合作模式将更加灵活和务实。艺人的综合实力和全球影响力将成为比合同排他条款更重的筹码。一场关于艺人价值的重新评估可能已经悄然开始。对华人明星群体而言，这是一次巨大的鼓舞和压力。它证明了中国艺人完全有能力站到国际时尚圈的最核心位置，但前提是必须拥有与之匹配的全球商业价值和文化影响力。这提升了整个群体在国际谈判中的天花板，但也设立了更高的门槛。对公众和粉丝来说，这树立了一个更高级的榜样。真正的尊重是在国际舞台上用专业实力赢来的，而不是靠营销和炒作。他把大众的讨论从谁更红的粉圈话题引向了如何创造不可替代的价值的行业思考。时尚圈的规则被一张来自东方的面孔轻轻撬动了一角，而这仅仅是个开始。王一博的巴黎之行不仅是一场时尚盛宴，更是一次关于价值、规则和话语权的深刻对话。在这个精修时代，他用自己的方式完成了一场真实的祛魅。